福田20发动机的声音都跟炒油一样。这单一开始我就说了，必须得转场了。单凭这种声音就知道是发动机问题啊。原因也很简单，车主加了柴油进去发动机里面了。你看，加了柴油进去也算了，而且还加漏了。发动机表面全是油，放出来的油就跟水一样稀。也不知道车主听了谁说可以加柴油的。我现在就把机油滤芯拆出来，让大家看看加了柴油进发动机会有什么后果。很明显看到在机油滤芯的座子上面残留了一堆铁渣子，现在挖出来给大家看看，就知道磨损有多严重了。很明显，发动机内部已经受伤了，必须得大修，清理干净座子上面的铁粉，装上新的滤芯，加油，准备转院了。为什么都知道要转院还要换机油？那是因为防止问题扩大了。接着来，这辆50荣光快递小哥是来解决底盘异响。你看，检查这后轮的时候，发现竟然会晃动的，而且转动的时候有当当的异响。把轮胎拆出来，继续深入检查。你看，这半轴都出现松动了，而且刹车分泵也渗油了。再来看看另一边半轴的金况，这下可好，松动问题比刚才的还要严重，而且还非常烫手，必须得用水冷却一下才敢动手。你看都冒烟了，能不发出异响吗？初步估计应该是轴承损坏了。另一步不来，反正小哥已经回去上班了，也不急，慢慢搞。半轴拆了下来，经过专业的检测下，发现半轴已废了，没有再制造的价值。两边的症状都一样，有能看出为什么没有修复价值的师傅吗？能看出来的都是老师傅了。半轴都拆了，那么这个隐藏的油封就不要错过了，免得因小失大，必须换新。只要被汽修工判定没有维修价值的部件，那么新的必定是总成安排。这次的配件清单就是2条半轴总成，2个油封，1个刹车分泵。安装半轴少不了小锤60的重击，乘上10次。你看这回解压了吧？刚刚还很顺利的，准备加刹车油排空的时候，发现车头盖锁的扣手都没了。这下可好了，摸索了半天都找不到，不打开车头盖就没法完成最后的工作。差点想使用暴力的时候，发现了一条不那么明显的绳索。这回死马当活马医了，用手抽一下看看咋样。这个妙啊！一抽绳子就听到哒的一声，我就知道锁开了。这回就可以继续进行加油排空的工序，最后将充满油污的零件清洗一遍。这个工序也是比较赏心悦目的。你看现在干净了吧？这时候再把轮胎装上去，又是一个完美修复的项目了。刚上紧螺丝，快递小哥就来拿车了，实力派的作风，爽快付了款，立马就跑了。来，吃完午饭休息半天。今日菜单：老鸭文土豆、清炒猪腩菜，配了1碗粉葛鲮鱼汤。粉葛一定要新鲜的才鲜甜。有没有人知道为什么这个半轴没有维修价值的？在评论区等你。好，明天见，拜拜。